这不是普通的障眼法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是真正的上古火球符，这种失传的画符手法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小子手里居然有几十张，1张2张我还行，这么多要是全扔出来，我这老命还要不要了？真要硬扛下去，刚才自己还说大话，让他尽管使出来。罗前辈果然有两下子。